把他，果然二十秒把他打倒，顶不住，顶不住，没有职业水准顶不住的呀。刚才这个人十几级，掏我一下，不痛。这个小兵你敢打吗？手里剑，好，我抢二，我这波抢二，你懂的，你懂的，给点燃劝退，不退就死，你已经死了，跑不了了啊！直接上点燃，这波就不给他补药。我这波的目的很简单，就是一波把他打闪现打出来，然后药打光，让他回家，就这个目的。这波抢二太凶了。打什么？拉莫斯。手里剑。走了，回家。860。手法很娴熟。娃娃鱼，小鱼人克杰。其实吧，还好。我看过最强小鱼人和最强杰的对决。你知道结局是什么吗？平手，啊，不分伯仲。可能大家会从技能上啊，你可能会觉得结要好打一点点，对不对？好像哎，我能躲你大，寻人也能躲他大，啊，从技能上来讲的话，结看上去是要占一些优势的，但是呢。一个玩的非常非常精通的鱼人啊，他其实是有办法去打劫的。你是刘子一吧？掏我，你掏我。我虽然没有点燃，但是我这个叫什么？这波失误有点大，不过没关系，再把它打回来，很难受。本来非常完美的一个发育，现在死了一次，有点伤了，这里有个眼，我们过来试试看。主要目的还是为了擦眼。天使他是一个短手啊，他的打钱的话位置比较靠前，这个时候他已经是看到我了，但是呢我来不及了，来不及。如果要是把他留住就好了，纠缠一下，让我 WEQ 摸到他，最少叫打个闪现。这小鱼人五级，多个不假。我先多个点燃。没刮到，我马上也五级了，还好。他会比我先到六。哦，你敢到塔下？那你在不行，蓝枪帮不到这波，攒一波能量。他等级比我高，一套很舒服，这套很舒服，直接打出电刑。我要小心他到六，保持血量。我不停的走位了，因为他可能到六加点就大我。他六了，我还差一点，没事不怕，这鱼人过不来，被我拦住的。没事了 ，OK 撤掉，行。把他大招搞了，不错，我马上大了，我马上有大，
这波是杀大的好机会，我还差一个兵，你注意到了吗？这个兵好像他不过来。行，我把压进去，我回一波，这把出个影魔刀，他们 AP 输出有点高。先不着急出影魔刀吧，先对面板输出。这个小圆一直想抓菲欧娜，他这么一搞很伤的，他不早点回到线上打钱，他游走了一波，这个人头我不知道他能不能吃到。哟哟哟，这个菲欧娜，哦哦，这个菲欧娜，哦哦哦，这么强的吗？啊，双杀，这是路人局吗？这种画面只有在 S 总决赛上才能看到的呀。有点夸张。这波塔皮有什么用呢？我有大的呀，有什么，哎，我有大的呀，生态爆炸。这波不需要格雷福斯来，我也把他杀了。讲道理，我火影劫其实浪得虚名。这把已经赢了呀，这把我们上路这么肥，打得这么秀，中路又是个火影劫，还打什么呢？虽然我们阵容不好，我们是菜刀队啊，但是技术碾压。感谢陶三位的飞机，他现在很不服气，出了一个探索者的护臂。我现在没有大，没有点燃，没有药，我这时候不跟他打，这时候不打，啊，你凶给你凶，反正我就远程的掏你，把你掏毛为止，哎，掏得你头皮发麻为止，我也不，哎，我就不上，我就猥琐，哎。哎，我就猥琐，你手一抬我就走位，我不给你打怎么办？就烧他，拿蓝去了，又上去了。好，这波菲奥娜应该是死了，这波应该是死了。这小人巨亏，他这么搞巨亏，杀了一个没什么用。这波阴他一下，手里剑一个跑不掉。嗯，有，可以再在这里赢一波。哎，这个男枪几个意思啊？掏了我三个兵，塔皮。炮车给他来一套重锤，哎，好，他的大我不怕啊，我能躲，我的大他也能躲，就要看操作，看操作。回不去，心态有点崩，卡在塔的边缘。哎，舒服，怎么样嘛？敢不敢上来打我？他有一，他有古灵精怪，我不好杀。就在你面前回城，你难不难受？你不回行，呼叫拉野，呼叫拉莫斯，
没关系，拉莫斯来造杀，虽然我不能杀两个，但我杀一个问题不大，我就在勾引他，我就让他拉莫斯过来。来了，你已经没了牙，哎，想省一个闪，但这个墙太厚了，这墙太厚了，这闪现还是不舍得交的呀。W 好了，没必要。不是大招的问题，而是没想开，做了个秒表。那你把招交了，一把招交了，你把开启你的晋升来，不开始，开始，算时间到了，走。哟，这首古灵精怪还是很烦的。他要呼叫大爷了，这波不能浪了，这波没大招杀不掉的。一套啊，就疯狂压他血线，你就不要回家，手里剑舒服，靠近你怕不怕，怕不怕吗？哎，你怕不怕？哎，怕不怕？怕是不怕？听说你没东西了，连打带跑，你怎么说嘛？拉莫斯在下路，上路死了，哎，这一波是必杀的。他古灵精怪没了，什么招都没有。啊，龙龟好像有点肥，这个塔不吃，回家。1200。这把要出水银鞋，控制有点多，蓝 buff 给我吃一手，怎么说？你要还是给我？可以。知道我是高手，他现在开始游走了，他待不住了，中路待不了了，想躲避我，知道我很强，这一套怎么说？哎，有影魔刀的呀，这手影魔刀不是假的，打他不怕，怎么会炸到我？差一点，还好我有魔抗，回家一波，出个战锤，等一声。好像他的装备也不怎么样啊，好像装备补刀少了，没事的，鬼刀一开没有大招，哎，没大招的，你还好没拉到，又大了，不太好，
能不能戳到？好，他预人上去了，那我觉得他在找死。这个 E 技能放得好，没办法躲。这个 E 技能放得有点溜啊，卡在那个位置。这个拉莫斯装备非常好，我们是个菜刀队。我觉得这把后期这个拉莫斯是爸爸。有金身，看他打勾引他去。勾引他，我在后面罩着。算了，他不可能出来的，我单带了。都捞哦，蹲劫真的是浪费时间，你有这个时间打打钱不好吗？你蹲我也蹲不到啊。这个 VN 可以搞，你看你队友挂了吧，我等一下。哎，我现在出去他们马上就会绕过来，我偷一波钱。好，走了。哎呦，赶快出木刃。22-24，我来了，有大招的，我有金身啊，杀的我。杀死肯定不能上，他有金身。这边还有天使的大，我不太好打输出。哎，哎，没看到我。这里居然还有个野，我得再发育一下。这个维嘉还不错，挺强，搞他一搞。没招，没 W， 算了。这个 VN 我去偷一波。啊，我们现在中期团战，我这个英雄不是很给力，而且这把我发育也不好，我去单带打，偷他塔。这个 VN 是羊刀加破败，他肯定是打不过我，但是他有一手隐身，我的扫描没有好，但肯定是我杀他，他不可能杀我。这个人莽夫，什么都不懂，上来就跟我干，早知道我不这么出手了。
感谢皮皮熊的飞机，谢谢。这把上来就把他秒了。这个人他以为可以跟我杰打一把，我靠，完全搞错了呀，兄弟。哟，维嘉，天使。天使真有点麻烦，快跑快跑快跑，这波打不了。等一手队友，天使的大很吧，来上。先给他风筝，等一下能量，我能量马上好。哎，好，你在干什么？你在。好 ，OK。大龙，大龙，大龙。这波我们一个哦，死了一个。好，大龙收掉，快快快！这波大赚。我默认够了。哎，想偷我没偷到，有金身，撤撤撤撤撤，这个乌龟有点肉，打不动。乌龟有点肉，不行，撤！菜刀队还是难搞。这乌龟现在护甲无敌，只有风筝他。不会吧？怎么搞大龙要丢啊？这搞着大龙要丢啊？哎。雷奥娜带的可以，我来骚扰一下。好，哎，舒服，还没推到，走走走走走。哎，他没推到，他给我问号，我靠，你这个打他打不到我，手里剑，舒服。哎，搞个闪现，大龙给个眼，完美。默认了，
再来一个复活甲，有大龙没了，被偷了。这往后拖不好打，我们这个阵容问题很大。快来偷一偷，看能不能把他们龙 buff 一个一个偷掉。快走快走快走，这把我们后期是非常难打的，对于我们的要求很高，所以我们必须得花里胡哨，不能打团，得绕。来，中路团战搞一波。这个乌龟太烦了，天使太烦了，天使的大招根本打不动，没有进场的角度。这个剑姬不来，守一守，哎，不怕的呀。金身一开，闪现一拉，好像不行啊！我靠，这个拆的太慢了。哦，GG，哎呀，非要打一波。